我们现在要先前往第一个我们的景点。我觉得这方向盘的握法好怪，就是很像在开公车哎。我们即将要上高速公路了，所以我现在有点紧张。好会流了，天哪！每次走 ETC 都好紧张哦。我们刚是有走错路，因为刚刚有一个岔路，我们没有办法插进去。我想尿尿。凯文成就解锁。看一下我的停车技术，好像真的很脆透光哎，真的。你要看我的脸。听说星巴克已经在这边200年了。听说是代代相传的鳗鱼，对，它有200年的历史。对。香哦。修完像粉鱼一样。好那边冰。是假的，是真好吃。正式出发了，海温有点紧张，因为这个车子实在是太大台了，回转的时候都要慢慢回转。然后跟大家介绍这个叫 Around Japan 这一家租车店，这是我们在网络上找了好几家，比较好几家才找到这一家，发现好像没有什么台湾人在介绍这一家。然后这一家的车子很新，第一个我们那时候找车，我们就不希望它太旧，然后也不要太小，最主要是因为我们夏天露营一定要有冷气，然后有很多家的那个网站都没有标注它到底有没有冷气，所以我们就很难去选择的判断。然后刚好看到这家网站就写得非常清楚，第一个是有冷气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的可以容纳的人有多少，然后它车底大小有多大。看它内装以后非常干净，我们决定就是这一家了。结果真的还不错，所以很推荐大家来这一家跟他租借。学了多久啊？1个小时多，1个小时多，对，真的蛮久的，因为有太多机关，太多东西要看。我们现在要先前往第一个我们的景点穿越市，差不多1个半小时。凯文就慢慢开就对了。好开吗？目前？我觉得这方向盘的握法好怪。它很重吗？方向盘很重吗？就是方向盘很轻，然后就是很像在开公车哎。开公车啊？对啊，那你回去可以开公车哎。你看我的方向盘不是这样子哎？哦，就大的方向盘。方向盘是很。你就是货车司机啊？真的哎，好紧张哦。但这个前座有点窄耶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继续直行。我都不知道是车太大还是路太窄。就尽量之中了。然后今天真的很不好，天气不是很好。我被包围了，好恐怖哦。那后面的好不好坐？后面很好坐，这边很软耶。它这个沙发材质好高级哦，好像高级沙发，高级按摩椅那一种的沙发。顺便跟大家介绍，在行前我们也很担心有没有卡式这样东西。它卡式他说是免费的，所以它是免费租借。要付费的呢，就只有ETC Car 还有保险。然后我们还有顺便租借了就是barbecue kit， 就是有包含4张椅子、1个桌子、1个 barbecue 的台子，然后再也有租借餐具组4套餐具组，还有寝具组也是有4个寝具，这些都是要额外租借的，但是其实都蛮便宜的，蛮划算的。ETC 是要在我们这一段旅程结束以后，店家才会跟我们算。那我们继续出发吧。即将要上高速公路了，靠左行驶上匝道。这台车的高速公路第一次体验，然后我们要走 ETC 车道，因为我们有借那个 ETC 的机器，这是我们的车体。放弃了，我们来上高速公路了。哇，台场哎，我们要离开台场。驾驶现在非常专心，上高速公路。好会流了，天哪！慢慢来，慢慢来。反正日本开车应该都是非常的守法，慢慢的。60而已啊，所以他们高速公路也没有很快继续哦。走2公里。对啊。他们卡车司机跟台湾的一样，都是开很快的。
在东京开车真的很复杂，要非常专心，所以我们现在车内都没有在播音乐，要很专心的进导航，然后副驾也要很专心的把它看导航。才有一种在首都开车的感觉，有欸，就是整个穿梭在大楼林立中间，然后稍个不留神，你可能就会下错车道，好多交流道。然后我们到上野来了，北池袋。我们昨天就住池袋，在交流道时走左侧车道。每次走 ETC 都好紧张哦，因为很窄，而且我们就是要慢慢走，让它扣款。你好像有点摆脱不了市区了。我想尿尿。我们在高速公路上还没办法尿尿哦。我觉得这个大卡车的方向盘好轻哦，所以我现在有点紧张，因为它轻到我觉得我轻轻动一下，转的角度就比较大一点。对，所以我现在就是转的时候很像在打麻将车牌，微微转。那开到现在还有什么心得吗？就是先换车道的时候，日本人都会让我。对耶，他可能看到我们车外面贴的那个 "Travel Around Japan"， 他就知道肯定不是外国人，是外国人在开车。对，恐怖啦，比外国人有一点。然后目前导航小姐的导航都还算精准。对。自从 Google Map 开始有可以就是多讲一些话以后，就会指示就会比较清楚明了一点。左边车道啊，右边车道啊，对，都这样。不过这是跟你在北海道不一样，北海道还有给你一个那个当地的那个导航机。对啊，这个没有，这个就要靠你自己的手机。所以你的手机呢，要导航应该都有吧？前面是东池袋出口。东池袋，因为我们绕那么久，刚北池袋到东池袋而已。这条路好多道路指示灯哦，哒。哇，这条路怎么那么 fancy 呀？我们刚是有走错路，有一段真的是太惊险了，因为刚刚有一个岔路，我们没有办法插进去，因为太多车子。因为它横跨2线道啊。我们被迫要走另外一条，然后另外一条就是完全反方向，所以我们要下交流道，然后再回转，再上来一次。其实蛮快的。对，还好这条路就是还蛮多交流道的，所以我们就重新上来了。然后刚刚后座有人说很容易晕，因为好像苦胸好像不是很好，晃动比较大。有晕车了吗？我不敢滑手机。不要滑手机比较好，你们还是看窗外景物就好了。我们好像已经真的要到郊外了，就是这边的房子越来越少了，然后绿色的东西开始变多了。越往这个郊区走，雨好像会越来越大，云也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厚。看这雨超厚。现在在走市区的道路，市区道路呢，就是要很注意的有没有停止线要停啊，然后红绿灯、闪黄灯的时候就要停了。对，还有斑马线，还有就是因为我们车体比较大，所以有些路比较小一点，也就一线道。会车都要小心的会车。我们现在即将快要抵达我们第一个目的地，就是川越市。川越听说有小江户之称，我们已经深入了日本的乡间小路了。我们感觉已经接近了川越老街了。我们即将在3分钟过后就到达我们的停车场。凯文成就解锁，好可怕！
我连坐后面我都想说，停车也太恐怖了吧？哦，停的非常好呢，看一下我的停车技术，刚刚好。你看后面那个尾巴，哇塞，看后面，连一个人都走不进去了。刚刚好的缝，好吃，不错，厉害，第一次上路成功。就结束。我们来到了穿越市的老街了。露营车旅游的第一站，穿越老街。对，穿越老街就是有小江户之称的老街，所以我们也是第一次来穿越。那条街很多灯笼哎，好可爱哦！那感觉很老的这建筑啊。哇，这就是石之塔吧？计时钟，上面一个很大的绿色的钟。为什么你要来买这个啊？因为现在路上人吃的好脆哦。刚好后面那边人手一包。江户名物，感觉就是炸薯片，对不对？好像真的很脆透光哎，真的。你要看我的脸，好脆哦，自然的甜味，很棒。你想吃对不对？对，你家看这个鲜奶油啊，有豆，加比较好吃，还是没有加料？真的很像爆米花哎。是哦。哦，它的味道真的是奶油。哇，这是一个很古老的星巴克哎，听说星巴克已经在这边200年了。200年的星巴克，5G 星巴克。我们中午就来吃这一家鳗鱼饭，在穿越的叫小川局。而且听说小川局，我们刚查了才知道它有200年的历史。 200年是什么概念2个世纪。 ？2个世纪，听说是代代相传的鳗鱼。对，听说是鳗鱼的阿公、阿嬷、阿祖。我们拿到是52号，然后如果我们再晚一点的话，这边就已经写说今天的营业时间已经结束，请4点半过后再来完成。因为 Google 上其实是写到2点，所以刚刚有一些人 confuse 说明明营业时间还没到，然后就不能吃。像我们像12点半就来拿了。对，差不多最后了 ，final 了。它的鳗鱼饭看起来超厉害的，你看。感觉看到实体了。对啊，棒棒。这是200年的鳗鱼。其实好像我们刚查一下，穿越这边有4家很有历史的鳗鱼饭，这其中一家。叔叔可以吃了耶！豆豆。你看阿嘎在 Google 评论上找到这个必点的小菜，500块的鳗鱼骨头，鱼味很重，有吗？很像海马哎，好像饼干纯粹，我这边都听得到你在吃的声音。味道嘞。其实是那个炭烧的香气，它比较没有鱼的味道。真的吗？它几乎没有鱼的味道。好吃吗？没有腥味。 200元的鳗鱼真的很香，超香。你看白的，超肥的。哇！来看一下小菜的是和牛。200年历史的鳗鱼饭。我觉得很甜诶，它的酱是偏甜的味道，但是它碳烤味没有像日光浴那么重，日光的碳烤味比较香，炭香味比较浓重。小菜的和牛，好热。比鳗鱼好吃，我觉得好吃，真假的？不假的。
好吃，很香，油肉很香，超好吃油脂很够。我们吃完了，我觉得那个饭点大份的有点太多了，大概这么厚的饭。这家翅其实有点多但是好吃的，就是翅真的太多了，我被吃到2次嘴巴。而且没想到最好吃的是小菜点的和牛，大家可以来点隐藏版的。口即化。我吃饱了，等一下我们要继续上路。我们要开露营车，然后去超市去买食材，晚上 DIY 烤肉。我们从12点停到现在2点，花了800块日币。他说你先让车身超过一半出来。可以，好像可以，可以，没问题。哇哦！